告白，讲我亲像大破台，我会为你来减肥，我会为你来变帅，我的心爱，讲我无人爱，讲假我的无钱开，我会为你来叹息，我的一生只爱你，因为你是我最爱，你是爱爱，来个拜拜，我是爱你，真正爱你。透早起床好想睡觉，我上班强袂迟到，强袂起痟，强袂起痟。看到头家迄组西面，我工课拢做不了，强袂起痟。强袂起痟，认真打拼做工课，我一定会做头家，免惊迟到，只开袂了。我想要，我想要。谢谢陈梦贤，也谢谢 Dancer 老师们。好了，梦贤老师好，你也一样很帅，然后表现的也是一样都不失水准。我感觉你就是一个去到都是会让人家喜爱跟欢喜的，不管你唱什么歌，拢是用感觉是足欢喜，发自内心喜欢你的。我觉得你的声音拢是无限的，所以今天的表现我都觉得很棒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梦贤，我觉得、啊、我常看到你在很多节目表演、但我只有觉得哦，你回到超级红人榜的心是不一样的，真的。就是、人都好紧张。然后呢，就是你就是很尽心，然后很用心，然后甚至把所有的感谢哦，都在你的表演，就是满满的让我看到，啊、哦，这一点真的很赞。啊、希望红人榜的选手都能跟你看齐。啊，梦贤，今天这两个，其实夏天的浪花，最原来的主唱原唱不是高凌风，高凌风也是翻唱，他原来是一首西洋歌叫《Last Train to London》，对，所以那时候其实我最早是听到那个歌，然后高凌风翻唱，就觉得哇，这很有意思，所以他翻得不错哈、哦，翻得很好啊。其实高凌风有几首歌，像那个。什么冬天里的一把火、那个你讲那个打火机那个、那个其实也是翻唱，那个原来也是一个西洋歌叫做 Sexy Music， 对、对，所以其实那时候很多那个年代很多翻唱 的歌、对，那我觉得梦贤把这个歌也改得也很有意思，谢谢，那穿的就像一个火鸟这样、